新冠肺炎会不会造成猫的状况？哈，这个其实是会。猫科动物是非常敏感的，只要有这个新冠病毒呢，它几乎是会有中奖，然后它也会传出来。各位好，我是吉利安动物医院的院长高佩玲。现在要帮您讲解的主题是猫咪的咳嗽。其实猫咪咳嗽这件事情呢，很少发生哈。我们常看到大部分的那个呼吸道症状，在猫来说，它不会直接就咳嗽。所以如果它一旦咳嗽的时候呢，通常都是比较严重的症状。很多人会觉得说，我是不是呼吸道感染？它也是一个有可能的东西。那另外一个就是比较可怕的是心丝虫，OK？ 那会不会有可能它因为好奇不小心吸进了很奇怪的东西了，OK？ 或者是更严重呢，就是一个肿瘤了哈。那可是猫咪呢比较特别的是跟狗不太一样哈，它常常因为这个呼吸道有一点刺激，然后它就会先打喷嚏或者是先咳嗽。可是呢，这两个有一点相关，因为它连锁反应，可能一咳嗽有一些液体跑到鼻子，它同时又打喷嚏了。所以呢，有时候这个饲主搞不清楚到底我的猫咪只有打喷嚏还是咳嗽哈。那我也遇过饲主，他说他的猫咪打喷嚏1年了，那我也觉得很奇怪，怎么会打喷嚏1年了呢？那结果后来我看了影片之后，我发现这个猫咪其实是哮喘，OK， 所以它被当打喷嚏就是治疗了1年，然后结果都没有好哦。所以其实呢，还是请专业的医师看一下。如果只是上呼吸道感染，这个我要稍微提一下，人的流感会不会传染给猫咪啊？其实人的流感这个病毒呢，它变异性非常大，那非常容易传给猫。所以呢，如果家里是有人感冒的话呢，就是你没有办法避开这个猫，可是过了没多久的猫就有状况的话呢，还是跟医师提醒一下，这样它治疗的方向才会比较正确。那另外一个就是新冠肺炎会不会造成猫的状况？哈，这个其实是会哈。对，而且是猫科动物是非常敏感的，只要有这个新冠病毒呢，它几乎是会有中奖，然后它也会传出来。那如果是心丝虫造成的话呢，它的咳嗽也不会很明显哈，所以这可能也是到医院要抽血用这个快筛才找得出来，因为猫的心丝虫感染它不是主要的宿主。它因为不是主要宿主，它数量并不会特别多，那它的治疗更麻烦，因为对狗来说的治疗药物不适合用在猫身上，所以其实回归你平常的保养、防虫呢、防蚊药呢，这个是还蛮重要的。那万一是肿瘤的部分呢，你可能就要跟医师讨论一下，因为肿瘤不是那么客气的状况它不会只有在单一的地方造成的团坏或造成伤害，它常常都是系统性的造成伤害。那也许呼吸道或是在背部的肿瘤是不好采样的，可是是可以借由别的方式来检查看看这个到底是什么样的肿瘤，或是他真的运气不好是好几种肿瘤，也同时可以借由科学的方法检查出来，这样子你在治疗的方向会比较正确一点。那今天关于猫咪咳嗽的这个主题呢，就讲到这边。如果大家还有什么问题呢，欢迎在以下留言。那今天就到这里喽，拜拜。